Taste the feeling。西元1999年8月21号，有得吃时却不能吃，能吃时却没得吃。衰老及生病时有得吃却不能吃，小时候健康时能吃却没得吃。今晚可乐日记短短的各位，不过谢谢龙屁，刚才是 no sound 是对了，没有开。这个啊，各位令龙屁想到啊，这个小时候健康时能吃却没得吃，谁小时候是这种情况？很想吃各种各样的东西，但是没得吃，有吗？回想看看有没有。有些人直到衰老生病时才有得吃却不能吃，长大有钱后，但是工作繁忙啊，不太有时间吃，老了衰老了生病时有得吃却不能吃，谁是这样情况？胆固醇高啦，很想吃却不能吃。小时候想吃冰淇淋没得吃，衰老了很想吃但是不能吃了。有没有这种情况？这就令龙屁想到这里。各位智者的布施，各位智者的布施有三种，有其中两种有谈到时间，各位具有信仰，具有恭敬心，在适宜时间供养，在适宜时间布施，能舍弃布施出去，能舍弃。第五，不影响自己和他人，就是智者的布施。第一种也有谈到时间。第二种布施呢，布施品是干净，布施品是精致的，在适宜时间布施啊，又来了。假如是智者布施的话，又在适宜时间布施，布施品是适宜的，选择受施者，经常布施，布施时心透亮，布施过后心发喜。所以刚才这两种智者的布施，不论是智者五种布施，智者五布施或者智者八布施，都有谈到适宜的时间布施啊。各位是为了刚才那个道理啊，小时候健康时没得吃，衰老疾病时有得吃却不能吃。所以各位提早布施，像我们昨晚谈到法圣师父的做法啊，今天功德义法会结束，供养完毕，进入大雄宝殿办完仪式，一出来马上今天就供养明年的功德衣，而且是每一天供养，每一天供养，一天供养一份大份功德衣，这是开心快乐和快速修波罗蜜的楷模。各位法圣师父在适宜时间布施很重要，很重要。刚才可乐日记里面有谈到小时候健康时没得吃，能吃却没得吃，衰老后生病时有得吃却不能吃。我们也谈
有关智者的布施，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各位，假如谁发现自己小时候想吃却没得吃，举例，当法会结束后，已经 finish 了，很想布施，当然是可以布施，各位，当然可以布施，不过好过没有布施，但是布施后就会获得刚才那种情况，衰老了，有得吃却不能吃，或者是有水灾有灾难，看到人家有灾难，别人去救灾，我们也看见，跟他随喜，等到灾难过后已经恢复原状了，一切正常了，想救灾，这样的话也可以的，可以救灾，不过获得的功德的回报啊，功德的善报，就是刚才我们所谈的，衰老后生病时，有得吃却不能吃，所以智者的布施啊，各位很重要啊，很重要，各位，智者的布施就让我们，这个适宜的时间，叫做智者的布施，或者是八种智者的布施，也有谈到适宜的时间，各位要掌握到这个关键，时间很重要。除了谈到布施啊，关于适宜的时间，大师父也经常提到，提醒我们，健康时啊，赶快打坐。如果等到自己年纪大了，一切都方便了，有时间了，但是身体不健康了，衰老了，不太有力气了，那时候想打坐不好，各位，因为身体没那么健康了，要盘腿也是会酸痛啊，膝盖痛啊，腿痛啊，麻痹啊，也不能盘腿了，要坐椅子了，或者是打坐不久要上洗手间啊，谁得糖尿病就要常上洗手间，或者是很多杂念，因为年纪大了，最近大师父就提醒说，你们真的想要证得佛法吗？真的很想证得体内的身体吗？真的很想知道自己体内的身体是如何吗？还是只想听理论？如果真的想证得佛法，真的想知道自己体内身体中的身体是如何，就要修行啊，不能光听而已，听那是理论，这条路修行之路是要靠修行的，大师父也赞叹一群，大师父说有一群长老
很认真的、啊、这群长老很认真很认真。如果没有真正的明悟到佛法的话，不会离座，不睡觉，不离座，当然也是不吃饭，不上洗手间等等等等，连续静坐白天晚间都不在管，不在乎，连续静坐，越静坐越年轻，越静坐越健康，明悟佛法。大师父说不像我们呢、啊，我们呢、啊，今天不行啊，明天再来啊，我们就有就拖拖拉拉的那种习惯。不过这群长老呢，很认真，很认真。大师父听到这群长老的故事后，也很发喜，很赞叹这群长老的认真修行。既然我们以生而为人呢，各位大德，就要掌握时间呢、啊，掌握时间，不要像以往啊。健康时能打坐却不打坐，等到自己身体衰老了，想打坐，那时候可能比较难了，比较难，尤其是谁一直拖拖拉拉到命中啊，等到自己躺在病床上才开始意念功德啊，各位可能来不及，真的来不及。因为那时候除了身体会感到疼痛病痛，心中的杂念啊，攀缘放不下，攀缘这儿攀缘那，如果没有练习放下的话，所以健康时练习放下，健康时赶快修行，健康时赶快练习将心宁静在体内，眼顺体内每一个中心处，进出进出这样的话，我们总有一天呢、啊，各位会法喜充满，如同大师父讲的，我们可以去验证，去验证一下，到底自己体内身体中的身体是如何？大师父还讲说，想知道吗？自己，体内的身体啊，它的波罗蜜多大，自己的波罗蜜多大，修了多久的波罗蜜了，想不想知道？如果真的想知道的话，赶快，尤其趁机会大师父还在的时候，各位，大师父法身法门的导师还在，各位可以学习法身法门，还记得吗？大师父培养法身是常住理论，什么实践验证弘法跟研修法身法门，各位这五个过程很重要，很重要。今天谈天应该得到一点点的利益啊，各位大德有一点心得
就可以了。Sorry, Coke.